微生物菌种寡氧单胞菌属 CC1 与 CC2 菌种，菌种是具有较好的吸附镉和铜能力，且有溶解磷酸三钙的能力，有水解纤维素、蛋白质与聚木糖等能力，经培养繁殖后制成固体菌剂。这就是制作出的固体菌剂，方便适用于盆栽种植，以验证菌种在降低作物对重金属镉和铜的吸收量及增进作物产量方面的效果。从产量结果中得知菌剂添加对五种蔬菜、菠菜、白苋菜、莴苣、空心菜与落葵的试验产量，显示以微生物菌剂配合减半化学肥料量即有提高产量的功效。对四种根茎类作物，包含马铃薯、红萝卜、青葱、蒜头的试验产量，也显示微生物菌剂配合减半化学肥料量即有提高产量的功效。对二种果菜作物，包含青椒、茄子的产量结果，显示与全量化肥处理相比较，青椒的菌剂处理组的产量已施用半量化学肥料，配合 CC2 菌种的处理最佳，茄子产量以 CC1 菌剂处理的增加效果最好。在叶菜类方面，在污染土壤实测含重金属镉及铜，分别为每公斤 1.9 毫克及66毫克的土壤进行盆栽试验，显示菌种对叶菜类的增产效果，白苋菜优于空心菜，优于菠菜，优于莴苣，优于落葵。在根茎类蔬菜方面，在污染土壤实测含重金属镉每公斤 2.6 毫克及铜每公斤 36.6 毫克的土壤进行盆栽试验，显示微生物菌剂处理对根茎类的增产效果，以蒜头优于青葱，优于红萝卜，优于马铃薯。在果菜类方面，在污染土壤实测含重金属镉每公斤 2.83 毫克及铜每公斤 40.82 毫克的土壤进行盆栽试验，显示菌种对果菜类的增产效果，青椒优于马薯茄子，